好，我是演员高志廷啊，我在致我们单纯的小美好中饰演吴伯松这个角色。吴伯松是一个单纯善良直接的大男孩，他可能有一些有一些幼稚，有一些率真，然后他喜欢着剧中女主角陈小希，然后他为陈小希他会默默的付出，去做一些事情，比较感人的事情。虽然最后没有得到陈小希，但是他做这件事情他都不愿不悔。然后胡一天呢是一个高冷的男神啊，很幽默。然后沈月是可爱都长大了啊，王子薇呢是一个比较直接的一个女孩。孙宁啊，嗨，是吧，帅啊，是吧？我呢，我最难忘的一场戏啊，就是也不说一场戏吧，我呀和孙宁老师，我们共同在教室里后面拍的一些戏。我和孙宁老师一直在因为我们在算是在怎么说呀，我俩在创作人物关系的时候，我俩一直在后面闹啊。然后呢，我俩在老师讲话的时候，我俩在后面看的是音乐书。然后我给他唱的那首歌叫做《黄河大合唱》，就是风在吼，马在叫，黄河在咆哮，是吧？那你现在可以唱一首这首。然后呢，就是我觉得这个才是我真正和陆阳的人物关系所在。这个戏呢，给我最深的体会就是，认识这么一帮人吧，啊，在这个阶段，在这个年段认识这样一帮朋友，其实挺好的啊，挺美好的，单纯的小美好。拍游泳的戏的时候呢，就把我就当游泳专业的游泳运动员用来着。我本来就会游泳，但是呢不是专业的游泳运动员，拍完一个全景我就差点死在岸上了。后来是因为我们非常优秀的孙宁老师帮我按腿，然后呢我才得以缓过来，我才能成功拍了这场戏，所以我谢谢孙宁老师。接下去的那些话我说出来可能大家不相信，但是呢我也得说，就是身为一个演员呢，感受生活，体验生活，丰富自己。